装避震蓝筒跟银筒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那今天针对这台13代皇冠要装这套银筒避震来说一下啊。其实银筒的话呢，就是 KYB 的天花板级别了。第一，可以降低车身；第二，可以有32段调节。延凑蓝筒的情况下呢，它是没有调节的，也不能降低车身的，它已经调好阻尼，装回眼弹簧的啊，就有这种区别。那蓝筒跟银筒这两者之间，我们到底应该怎么去选择呢？如果你想玩姿态的情况下呢，你就上这个银筒，它可以4指降低2指。那毕竟这个银筒的價錢呢，跟藍筒是相差了2倍。我哋廣東人話講嘅呢，就睇餸食飯，睇米落水就係啦。其次，這個底盤膠套呢，也是很重要的選擇啊。你更換了舒適度的避震，再搭配上你老化這些膠套給它更換掉了，簡直就是如虎添翼啊！如果是開口膠的話呢，它是影響異響的。過減速帶的時候呢，它球頭跟開口膠是影響異響的。上擺臂小膠跟下擺臂小膠的話呢，直接影響它的舒適性的。所以說，我們給它這些影響它舒適性啊、質感的膠套換掉的話呢，再搭配它一套銀筒的避震呢，那簡直就是新車的質感啊！先把老化的胶套更换掉，再更换下摆臂胶。更换完开始安装。再做个应力释放。再带大家去路试一下，过减速带这个回弹效果，大家觉得怎么样？过烂路也是如履平地。如果是你们会选择蓝筒还是银筒呢？